幼教好像是一种对社会的责任，身为干部的我们就是要做好榜样，毕竟我们要带领这些组长或者是老师，我们要把工作做好，不是有做就好。这个机会是给准备好的人，老师愿意投入，那我们愿意投入，那这个幼教的路就会越来越精彩。出生在彰化，一踏入社会，我就每一个领域的小朋友我都带过。工作之余，我还是继续的进修。1995年4月，我回到了和平幼儿园。彰化县私立和平幼儿园是创立在1970年10月10号。早期创办人跟林园长常常讲一句，希望我们的和平是永续经营，永续经营就是要乐在付出，因为付出也是一种收获。在107年8月，创办人卢金明先生跟我们林玫瑰园长加入了我们现在的政府政策的总公共化幼儿园，家长的部分呢又可以减少负担，对幼儿来讲又可以得到优质的学习，对园方来讲我们可以减少了招生的一些工作，从设计活动或者是说设计课程，那我们会想办法说怎么样把它融入进来，不光光是我们的正常化教学，就是我们的幼儿园教保活动课程，那六大领域怎么带入主题，怎么结合我们的潜能开发课程，我们要针对孩子的个别差异，还有各个不同家庭的小朋友，这个个体他有什么个别需求，团队的互相鼓励之下一起去执行。其实我们来到这边是陌生的，那创办人跟园长的提携就是一直鼓励，然后教我们，就是教我很多我不懂的，觉得在这个团队很温馨，觉得哦，就我们也自己很有成就感，他想要就是在这里直到退休。和平幼儿园是可以让老师跟小朋友成长的地方。我来和平幼儿园已经有20年了，我们在这个团队里面，我们大家都很和谐，所以共事起来大家都是很开心的，所以就是一直待到20年，好，那大家都其实都是像一家人。我来到和平幼儿园呢，已经是10几年了。来到这边呢，有我们的创办人还有我们的资深园长的带领下，他们的用心的带领我们老师，那我们老师也会很用心的去带领我们的小朋友，我觉得我选择这里是对的，那相信在未来的幼教方面呢，小朋友在这个环境之下可以很开心的去成长。这样我们有一个元训，静孝成。那第一个静呢，就是我们的干净；第二个静呢，就是我们要有尊敬的礼貌。好，那第三个静呢，就是有健康有活力；第四个静呢，就是能够静心。那孝，就是当然就是面带微笑；那诚就是诚信。希望以一颗包容的心，然后以爱为出发点，接纳每一个个别差异、个别需求的孩子进到和平幼儿园，那希望他们能够在快乐中成长，活得有自信。